给你看看好呀，又遇到一个钉子户。什么好东西？这一个草就不能砍了，就留在这里了。你看看，这个应该要过不了多久。我刚才来的时候看到小鸟飞出去，那个颜色好好看啊。嗯，这个是什么鸟？我不认识的全部叫小鸟。叫小鸟。哦，这里还有几个。还有啊？对，还有。我们每年这个割草的时候啊，这个田里面到处都是，要么就是小鸟，要么就是钉子户，这个不能砍的，让它留在那里。也不相信你们以后看，等它慢慢的孵出来，看那个小鸟是什么样子。我刚刚在这里砍的时候是那个白头翁2个，它也在这里孵，也在这里孵啊。你看一下这2个鸟窝啊，这里在哪里？这里一个，上面一个，它2个做邻居。这个它这个底下的这个。哦，在这里面做的好简陋，这个随随便便有没有蛋？有，我刚刚看了一下，这里面有2个，我刚刚看到鸟飞走，看到没有？哦，这个是这种颜色。哦，上面的这个也是，好像也只有2个，这个不能动它。刚才鸟妈妈刚刚飞出去。那个是什么颜色？一样的，这个也是跟这个颜色一样的。一样的。都是白头翁的，哎，这种他们再过估计1个月就会孵出小鸟，就飞走了。这个为什么会选择这个地方来筑巢？它这个里面好多蚂蚱。蚂蚱啊，他们这个吃蚂蚱的方便，捕食的时候比较方便。恩恩怨怨，这人生的道场，来来回回，为名利而奔忙。多少少怀念最初的模样，无奈人生有太多的荒唐，纷纷扰扰这人生的道场，反反复复为情字而思量，停停走走追忆美。这个上次砍在这里。你看，这个现在这个草都这么深了，我们都不敢砍，因为你把这个旁边一砍开了以后，它就会很容易招来那一种什么鸟，就是专吃这个小鸟的那种鸟，它叼回去喂自己的孩子，那个叫什么鸭，红红的那种，它一叫的声音，嘣嘣那种，那这样子的话就很容易飞出去。现在我们隔几天来看一下了，估计再不到1个礼拜就会飞走了。这个就可以砍了，最多1个礼拜，估计可能4、5天就能飞走。他们现在叫它假装成这个样子，那5只一只都没有破损，它是假装一点都不动，你看到没有？很聪明，估计鸟妈妈教他们，是吧？遇到危险了就装。这个已经飞走了，没有了。这个钉子户，它这个小鸟，它如果要是不孵这个小鸟的话，它是不会搭窝的，它都是躲在这个草里面或者哪个小树上，然后做一个窝，然后等到繁殖的时候它才会做窝的。它平常都是不搭窝，然后直接就栽在蹲在那个树杈里面。那边还有一个也应该飞走了，留了2颗没有砍。这里面这一个上次砍在这里，我就给它留了几根。然后你看这个小窝，它还很好。我都怕这个风吹倒，我还上次给它用这个草给它绑了一下，它现在都飞走了，应该已经成。这个小鸟它很快，它只有从孵出来到这个走的话，半个月就可以了，飞走，特别的快。